OK， 这个大家好，我现在呢坐在我旁边是一位非常重要的一位人物，有人说他是吉他界的冯小刚，可是其实他更厉害，他是在这个吉他天堂的一个馆长，那就是我们的小刚老板。大家好，我是陶喆哥的好朋友小刚，然后冯导一定要忽略我。所以我们现在呢，其实我们在，我敢这样讲，我们在洛杉矶 top 3最厉害的吉他店，什么都没有，就是一堆吉他。那可是我真的没有来 Wild West Guitars 朝圣过，因为你的吉他太昂贵了。真的真的，这不是一般人可以进来就可以说啊，这把我要这把，我要那把。只有像王老师这么疯狂的这个音乐人，是超疯狂的。对，他就说，哎呀，你到美国一定要去 Wild West Guitars。结果我来了之后，我就不敢再来。我一看，我一翻那个价钱，我一翻过来，我说小刚，这个我有看错吗？是5000吗？他说对，5000。我要说哇，怎么会？因为你知道吗？我们那天也有聊到这个，就是我们每个人其实的价值观是不一样的。有些人比如说他很愿意买很贵的衣服或很贵的手表，哎，王大哥呢可以穿很普通，可是他一定要买最爱的吉他，不眨眼不眨眼，我扎的不行啊，我眼睛一直在扎扎扎扎扎扎扎。志平哥真的是 Wild West 的超级的 VIP， 他从在 Riverside 的时候，对不对？跟我都没有借过钱，很多年他就开始买，所以他不管这 owner 是谁，他买是不会停止，就是。所以其实像小刚跟王老师，他们其实是病人。比如说也不一定是女性啊，很多男性也是会买很多双鞋子，我们常常就讲说你到底有几只脚啊，你需要买30双40双50双60双，就像吉他一样，我会觉得说为什么会要买同样一把吉他。我还记得那天几个礼拜前我们还在聊，有一个这个就是一个团叫 Journey， 对 Journey， Neil Sean， Neil Sean 他可以买同样的类似的一把琴跟你就买一个什么10把，你知道他已经到了那个地位，当然了，他也可以去享受生活，但是他对吉他的这个热情超级高，这是真的是值得我们尊重的，是的，是一个点。而且我今天其实真的差点要穿我的 Journey 的 T-shirt， 因为我是从高中我就喜欢 Journey， 我那天就看到你秀给我看他给你买的琴，我整个人疯了。下次拜托小刚，他们再来的时候，可不可以求求你给我拨个电话，我马上冲过来。我不给你买琴，我请你吃饭。以前在国内的时候，你的工作是什么？每个阶段不一样，1997、1998、1999年、2000年就在酒吧里唱歌，做很多工作。我在北京电影制片厂跟朋友一起带文交流团去国外做交流，然后我在北京电视台做过音乐，中央电视台做过。所以也都是跟音乐有关系。对对对，但是后来我确实是更爱吉他方面，是着魔了，是。真的是着魔了，对不对？小刚，你今年几岁？我今年39。你在 LA 已经拥有了几家，就是我刚刚讲的前三名最厉害的这个吉他店了。我觉得这个会给很多的年轻人，就是说不要好高骛远，但是如果你可以一步一步，可以去让你的梦想可以落实，我觉得这个是一个非常棒的事情。很多很多年轻人会想他怎么做到的？他怎么会跟摇滚明星会成为朋友？他怎么会买了那么多的好的吉他？其实他一定是家里超有钱，就其实并不是这样，是就完全跟这个没有关系。但是很多人可能不会理解，人一是需要一个机会，我认为，其次是你永远都要为下一个做好准备，疯狂的努力，超越自己。很多人问我说 ，Wild West 是不是你？哇！这辈子梦想达到了，我说其实也不错，因为这个总只是你前进路上的一个跳板，通过它你到了一个不一样的世界。那你觉得你可能下一个，或者说你未来还有什么梦想？接下来我可能也会在工厂多学习一些制造业上的事，在乐器上的梦想就是可能会进入这种大的吉他企业吧。了解，Fender 啊，了解，了解，对，就永远是每个人的梦想。是的，是的。1952年的一个 Les Paul， 我以前其实不太喜欢买52年 Les Paul， 因为我老觉得声音不好，状态很多也不好。但这个是几乎新的，这是全世界第一个 Les Paul。你看以前这个 case 就是像小小薄薄的啊，哇，30的，哇，这个都有哎，210块。那现在是多少钱？你现在我想说好几万块。你说，这是我买过最贵的52年的 Les Paul。哇，好漂亮哦。Original， 这就是，其实我觉得
收藏乐器的人跟收藏车子，因为我其实是很爱车嘛，其实我们最喜欢的就是 unmodified 最 original 的 condition， 然后什么东西都可以都 original 的话，就是真的很厉害。这个吉他由你来介绍，陶喆哥。D'Angelico, New York. Yeah. Wow. Captain. Wow. 这个琴好听哎。就听它的共鸣就明白了。对啊，好厉害。虽然现在弦其实是偏低 的，对。I will feel the sunlight in your open day. You would be my love for dude and something new.哇，这个我们要看一下，这个算是这个 Certificate of Authenticity， 就是说这把琴是 Eric Clapton 弹过的，对，然后有张他的照片，你看这个有多疯狂啊，这个有多疯狂 Eric Clapton， 所以我现在就是有摸到 Eric Clapton 的汗跟他的手印，那我要舔一下，琴弦都是当时的，我要舔一下，舔完了之后就不值钱了。那个时候以前有一段时间，他们在英好像在英国的时候，他们甚至于在墙上你会看到人家写 Clapton is God、oh, yeah. 真的真的、这个不是我瞎盖的，这是真的 Clapton is God。 这个哇，这个是一个，这是一个六十年代的335，它的主人是 Gary Moore。哇、wow, ，我觉得我们等一下就可能要来一首 Gary Moore 的歌了。你来弹，你来弹这个 lead， 我弹节奏。哇 ，Gary Moore 的琴哎。对啊，哎，那他这边后面是本来是有装一个什么 tailpiece， 还是一个什么 Bixby 嘛之类的东西吗？类似一个 Bixby 的，然后给拆掉，去掉。好了，这两个洞直接扣掉5000，可以。本来30000，现在25000。OK， 这样我们把这个一定要把它收好。我在这边不像在我家里，我对待我的琴都是这样乱丢的，在这边要小心，我说等一下我们的小刚老板会突然给你一个账单。陶先生，这是你今天的消费。我说 what？ 为什么都没做？这个吉他也是我超爱的一个 John。Bonamassa， 哇塞，这个不就是一个这个东西，我必须要在这边要跟大家要去分享一下，因为 Fender 呢，其实现在也不只是 Fender， 现在其实有很多的吉他的厂牌，他们会出一些做旧，就是他就会把那个吉他，他其实就好像这个不是个 relic 吧？这是一个66年的，它是弹成这样子，对，可是有卖一些琴，真的有卖一些琴是把它做成一个旧的。然后会有人会花5000-6000、6000-7000、7000-8000、10000块钱去买。I don't get it。对，这个是做 yeah, 这个这个对，你会不会去买一台法拉利？然后是说，哎，我这个漆要全部是被磨掉的，然后这边帮我撞一下，踹一脚，会吗？但吉他就有这个文化，很奇怪。其他的都就是你们害的，就是你们这些病人。确实是。但这个我理解，因为他这个是他真的弹出来，所以这个真的这个价值不一样。他这都应该 reflect 过很多次了。对，这把琴你可以大概透露一下。超贵，我不想比市场价贵超级多。你是跟他买的吗？对，我跟他买的。好，我先我要还是要猜一下，100000。差不多吧，差不多。我看过他好几次现场，他都用这个吉他，所以我也是跟他说了好久，他才给我。哇、wow, ，真的，这次我觉得我学到不少东西，然后也对这个小刚有更多的认识，所以谢谢陶喆哥。呀、yeah, ，我觉得非常开心，谢谢你今天这个花出这么多时间，让我们来介绍你的店，然后你的乐器，还有你本人。对，那我觉得如果有机会可以来洛杉矶，一定要来朝圣，要来一下这个。我觉得这个不是一个吉他店，我觉得这是一个博物馆，真的是一个 museum，guitar museum。然后现在呢，因为哎呀。银行都已经关门了，我要赶去银行贷款，然后我把我房子给卖掉，然后我等一下再可以买个三把吉他。OK， 谢了，小刚，谢谢，再见，谢谢，拜拜。